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礼拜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随着美中对抗升高，台海安全是否亮起红灯备受瞩目。美国总统拜登9月22号在联合国大会发言中提到，要维护台海和平稳定，反对任何一方片面改变现状。We seek to uphold peace and stability across the Taiwan Straits. We remain committed to our One China policy, which has helped prevent conflict for 4 decades. And we continue to oppose unilateral changes in the status quo by either side. 在他讲话的2天前，20号，美国电视台播出拜登的专访。他说，如果中国对台湾发动前所未有的攻击，美国将会协防台湾，而且会动员军队。那更早之前，9月中，美国参议院外交委员会则是通过台湾政策法的草案，号称是台湾关系法以来美国对台政策最全面的调整。那这个法案如果最后成为法律，将会有什么样的影响？会不会增加两岸开战的几率呢？这一集我们就来看看法案有哪些重点，同时也听听2位学者的分析观点。台湾政策法在15号由参议院的外交委员会表决通过之后呢，还得经过美国国会2院的审议和表决，还有总统签字才会正式生效。所以最终能不能成为法律还不确定。那就算会，内容也未必跟现在草案相同。那即使如此，以目前版本来看，还是有非常多值得关注的条文，包含实质性的双边国防关系，还有象征性提升台湾地位。首先呢，国会建议将台湾在美国的外交单位从台北经济文化代表处改名为台湾代表处。那第二，主张美国认为联合国第2758号决议只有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在联合国是唯一合法代表中国的政府，并没有规范到台湾的代表权和主权，也没有规范中国和台湾关系，需要更多的澄清。美国台湾观测站创办人、东吴政治系助理教授陈方宇就认为，这是为了反制中国在国际上的政治宣传。为什么会有这个条文？是因为中共一直不断的拿这个2758号条文来宣称说啊，你看这个中国，也就是 PRC 中华人民共和国可以合法的接收台湾，以及一切的这个就是除了接收台湾的联合国的这个席次之外，也接收了台湾的这个统治权等等。美国现在已经认为这件事情是很严重的，那现在就是要把它写到法案里面来，就是去郑重的去否认说，哦，你中国已经不可以再这样随便乱讲，2758号决议根本没有处理台湾法律地位的问题。那除了碰触台湾主权议题，台湾政策法在贸易方面要求美台的贸易暨投资架构谈判持续进行，还有未来将台湾纳入印太经济架构 IPEF 当中。那至于最实质的内容，则是在国防关系上要求国防部每年检视台海危机爆发的风险，并提出对台湾的防御报告。另外，还史上第一次成立援助计划，未来5年内对台湾提供65亿美金的军事援助，加速台湾军力现代化。那在武器移转上面，也比照所谓主要非北约盟友的规格来进行。除此之外，也是第一次规定，如果中国大规模升级对台侵略行动，不论是文攻武吓，美国政府可以针对中国的高阶官员、军事将领、高阶决策机构人员来进行制裁。而陈方宇认为，整体来说，法案的主要目的在于提高中国对台侵略的成本，达到吓阻的作用。这部法案从头到尾最主要的目的就只有一个，就是要去吓阻中国侵略台湾，然后画下非常清楚的红线，说美国到底会怎么样的去针对中国的这样的这个行为，以及要怎么样去帮助台湾这样。长期以来，美国在两岸政策上一向秉持战略模糊，也就是刻意使用比较笼统、原则性的说法，但隐藏真正的立场，以保留政策弹性。例如，美国什么条件下会出兵协防等等。不过，从川普到拜登，美国国会陆续提出相当多友台法案，而拜登自己从2021年中以来，也先后4次提出保卫台湾的承诺。那尽管白宫随后每次就强调相关政策没有变，但随着台湾政策法草案通过，拜登这一次比以往更明确的表态，所谓战略模糊是不是越来越清晰了呢？它本来就是一个光谱，所以它可以很模糊，什么都不要讲，也可以多讲一些这样子。但是从拜登政府上台以来，的确就是从
本来是很模糊的状态下越来越清晰。可是因为它不是一刀切，所以就是我们不能说啊，这个战略火已经没有了。虽然还是没有明确界定什么情况下美国会军事介入，但不论台湾政策法或拜登的表态，肯定都会挑起北京当局的敏感神经。而专长中国及两岸关系研究的佛光大学公共事务学系副教授柳金才表示，中方肯定会有所回应，而且恐怕比裴洛西访台还要严重。之前我访问了10几位的大陆的学者专家，彼此私底下有些交流，也都提到这个法如果按照原案通过的话，无疑呢是等于承认了台湾的一个主权地位的国家。我们从中国大陆在8月份裴洛西众议院议长来访，那么所发动了一系列的经济贸易的制裁，还有发表第3次的对台政策白皮书，还有发表第2波的台独制裁清单名册。那么另外大家更能够看得到的是，军事演习超过了传统所谓的海峡中线。那这样子看起来中国大陆现在呢，针对台湾政策法进行修订以后，如果按照原案可能这个相关的惩戒的措施会比裴洛西访台还要更大。当然，我个人也相信，一旦假设这个两岸发生战争的话，那么美国对这个乌克兰的援助那显然很多这些会援引到这个台湾的身上，而台湾所获得的援助也可能会更多一点。但是即使如此，那都是把台湾武装以后，让台湾陷入到中美2大国全球霸权争夺赛当中，台湾就陷入被战争的一个风险。不过，陈芳瑜并不认同美国低调挺台就能够降低风险的观点。其实大家要认识一件事情台湾的存在本身就是在挑衅中国，台湾拒绝跟中国统一就是在挑衅中国，台湾发展自己的军备就是在挑衅中国，跟世界上各国交往全部都是在挑衅中国。对中国来说，没有任何一件事情不挑衅的，因为中国才不会因为你的低调而对你更好，不会的。在裴洛西来之前，举例来说，在裴洛西来之前，中国早就已经频繁的越过中线。他这次来之后，只是就是一个给他一个借口，他就是把这些准备好的东西全部都给他压出来。就像是那个裴洛西来之后，他推出了这个所谓台湾政策的白皮书。那白皮书当然不可能是1周以内就写好的，一定是长期做准备嘛。这当然不是因为裴洛西来或不来能够决定或是阻止他发表那个白皮书嘛。所以这些事情我们真的是无法去确定说，那中国到底是要怎么样他才会开心。台湾政策法在参议院外委会以17-5高票通过，那赞成票当中包含美国2大党议员，可以说不分党派是有高度共识的，但不代表没有反对声音。例如委员会当中才刚刚访台的麻州参议员马基就投下了反对票，他表示绝对支持台湾保持现状，但也不愿意台湾人承受升高风险的后果，因此会继续尝试把法案修到更好。而白宫官员和外委会成员沟通之后，其实草案内容也把一些高度象征性但比较政治敏感的内容改了。例如在最初的草案当中，台北经济文化代表处证明为台湾办事处本来是强制性，现在变成建议性。另外本来也要将台湾正式列明主要非北约盟友之一，那现在只有在武器移转方面给予同等规格的待遇。换句话说呢，该怎么样挺台最恰当？美国内部其实也有不同的意见，但可以肯定的是呢，加强挺台力道应该是目前的最大公约数。国际大风吹，我们下回见。上一集呢，我们谈到英国新国王，那有人就留言问说，伊丽莎白2世过世之后，苏格兰会不会更想要进行2次独立公投？那苏格兰人会不会因为女王在当地度过晚年受到感动，又降低独立的意愿呢？其实女王本来就会固定到巴尔莫勒尔城堡，就是王室的行宫啦，去避暑，这是每年固定行程，倒不是刻意要表达希望苏格兰留在英国的心情。但是呢，女王的离开确实有让苏格兰独立的意愿至少是暂时降低了。根据苏格兰太阳报在女王过世10天之后的最新民调，会在独立公投投下赞成票的受访者呢，只有42%，比前一个月的46%低了不少。那这边要强调的是，这个民调的取样数字比较少啦，大概是正常取样人数的2/3。不过我想还是有一定的参考价值。再加上前首相强森早就说过，中央政府不会让苏格兰在2014年公投之后，短短几年内再度举行第2次独立公投，所以看起来苏独派目前暂时没有什么办法快速来推动独立。
总之呢，如果希望我们回复留言，记得用汉文跟你说这个 hashtag， 我们就会挑一则来回应哦。那影片最后呢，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们，尤其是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如果你喜欢今天影片，记得按赞影片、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接收所有通知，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内容喽。